小 baby 打呼简直萌翻，但要是你的枕边人天天鼾声雷动，还真的是有够恼人。太吵了，太吵了，对，很像火车的声音，我觉得。打呼声断断续续，分贝介于60到80间，比手机铃声，甚至是公车声响还要大声。怎么老是打呼的人不受自己影响，倒霉的总是旁人。可能是熟睡的时候吃太熟。熟睡中会打呼没错，但人体为了保护睡眠，早就自私的阻绝了声音。因为打呼是自己发出的噪音，大脑有准备，所以不会过度反应。而这种道理就好比瘙痒。别人瘙痒真的会觉得痒，但自己瘙痒确实没什么感觉。气流经过塌陷的呼吸道产生震动，就是打呼，会产生缺氧，这个是一件比较可怕的事。而入睡快狂打呼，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上呼吸道肌肉塌陷造成缺氧，容易害气管、血管发炎，引发三高，中风几率比一般人高出3倍。不管男女老少，打呼攸关健康，可不是只有噪音问题这么简单。